车叫两三步带来分落去，带来分落去。天摇摇要落雨，这个时阵钓鱼上会着。孔子讲钓鱼离水三寸，讲是新钓，那也是落水十八尺。哎呦，浮灯又搁一个摇，该救起来。哎呦，又搁是一粒的粉摇。但是少年的这两个哇屌的，有啦，我固定来看到啊。刚刚最后这一幕很感人哦。怎么说？就上次那个澳洲森林大火，无尾熊，无尾熊抱树求救。别拜别拜，这少年咱这两个将来有前途。对呀，辉姐觉得可以哈。哎呀，我觉得他好可爱哦。谢谢。摔断了，被那个我们的这个苗苗大班把那两个夜观大爷要呛啊，要死呢！我有看到嘞，我是又是拉掉的，你两个，你两个，是安尼哦？对啊。郭廷玉的官大，你爱去背？为了艺术来牺牲了。今年将来就是喜剧的接班人才了，是是安尼啦。哈，但是您都要讲一个重点，你讲谢天亮有口白歌就厉害。对，来谢天亮，麻烦你。你的口白歌真的是一流，无人对你也对。我这是不敢讲，因为这是算作有小小剧场歌剧的演出啦，是哦，歌中剧的演出。哎呦，啊跟加歌内底口白就不敢讲啦。哦，你口白，好，阮看卖啊，赶紧等一下下那示范一下呢。好好，我要简单唱一段。那个布袋戏的有无？布袋。哎，吴俊良，较早布袋有一条做。钓鱼啊歌哦，钓鱼啊歌，大家回味一下，拍破一下钓鱼啊歌。钓钓钓钓一只水鸡叮当海，真正奇怪，一只水鸡穿起来三斤二，啊波啊地讲一只是手指，爱情写叫两三步带来分落去，带来分落去。摇摇要落雨，这个时阵钓鱼上会着。孔子讲钓鱼离水三寸，讲是新钓，那也是落水十八尺。哎呦，浮灯又搁一个摇，该救起来。哎呦，又搁是一粒的粉摇。哎，啊钓钓钓钓一只水鸡叮当海。真正奇怪，一只水鸡穿起来三斤二，阿婆阿伯讲一只是手指，爱情写走两三步，带来分落去，啊，带来分落去。